看看新闻网。好，说到近日呢，巩俐是盛装亮相某品牌活动，49岁，她自然成为了全场的焦点。眼看呢这新年就要临近了，巩俐也透露说今年的春节过得会和往年不一样，为什么呢？去看一下。任尼各洛女星高开叉路美被妖艳抢镜，巩俐一亮相，华丽丽的女王气场瞬间秒杀全场。挽起发髻的经典造型搭配裹身长礼服，不出意外却依旧出彩。但是哪次巩俐的亮相不是光彩照人，更何况是如今热恋中的她呢？回家吧。跟谁回家？男朋友。 OK， 好吧。和发髻摄影师男友相恋8年，如今的巩俐正在盘算着再度步入婚姻殿堂。而日前，巩俐也凭借着张艺谋的影片《归来》中的冯婉玉一角，入围了某影展影后的提名。对于和刘嘉玲争夺影后一说，巩俐倒是十分看得开。她也是个很好的演员，我希望有机会，能跟刘嘉玲一起合作。而被问及其曝光的电影片酬为1200万，位列章子怡、周迅、赵薇等晚辈之后，巩俐的回答也很淡然：“没关系的。”巩俐这般淡泊名利，巩俐可是非一般的深厚。不过也在情在理，49岁的巩俐实力和美貌都不输给任何一个后辈，在国际影坛上又是当之无愧的华人女星第一人，拿什么奖赚多少钱，对于当下的她来说，也许早已经不是什么重要的事儿了。这个又要拍戏吗？如果剧本好的话，我可以拍。娱乐新天地综合报道。